家园与杭景峰青梅竹马，欢喜冤家，从誓言白头到执意退婚，我们都别再虚伪了，你们早就不要我这个儿媳妇了。我要，我不要。正直宽厚许恨一次无心之过，从此陷入情网。阿恨，我知道你就是喜欢我，我也不能接受你，你知道吗？他的真，他的憨，两人滋生爱苗，误会让两人错过。居然一夜之间家破人亡，也是犯你们所赐，你还有脸回来？家破人亡，死目无亲的他遇上深情负伤方天意，他爱上了他。我迷迷糊糊的梦到了你，你说你会再陪我看桃花开，是真的吗？周旋于三个深爱他的男子，他该如何抉择？周一至周五中式八点档《倾城雪》。